我的祖宗，你可吃一点吧！我告诉你们，小奈可是霍总的心尖宠，要是你们把他给饿坏了，到时候霍总怪罪下来，你们都给我卷铺盖滚蛋！李管家，这个来应聘宠物管理员已经通过我们的考核。那就带他办入职手续吧。你们也去忙吧。姐姐，救命呀！他们天天给我吃这么大块的牛肉，我的肚子好难受呀，憋不住了。住手！你在给他吃什么？吃狗粮啊？怎么了？怎么了？他可是我们霍总的宝贝，他每天吃的都是 A5级的神户和牛，就这么一块牛肉，就1个月的工资。这么好的牛肉他不吃，难道还吃你们的破狗粮不成？你们每天只知道喂它吃牛肉，小奈根本消化不了。走走走，像你这样的女人，我见多了，仗着有几分姿色啊，刚出校门就想嫁入豪门，哪怕是做宠物管理员，干脏活累活，也要挤进我们霍家，到最后还不是为了勾引我们霍总？你胡说！我能跟狗沟通，那是我的本事，我靠本事找工作，怎么叫勾引男人呢？要不是看这个工作工资高，谁想还来你这个家？你能跟狗交流，我还能跟鬼交流呢。我看你不只是疯，你还癫！来人，把这个神经病给我赶出去！住手！霍总！霍总，你回来了。给他道歉。我是让你给他道歉。来我们霍家的人多了，难道每个人都是想要勾引我吗？你就是这么管理霍家的？对不起，霍总，我错了。道歉。对不起，小姐。谢谢。哦，对了，霍总，小奈只吃牛肉，营养单一。你们都看到了吗？你们照顾小奈这么久，居然不知道她喜欢吃什么。对不起，霍总，我错了。这什么？音乐。哦，很好，你被录取了。从今天起，你就是小奈的管理员，全权照顾小奈的饮食起居。好了，以后就能天天见到天使姐姐啦。是身价800万，我觉得有点月薪10万，住在楼上。困难吗？肯定是有办法解决的。谢谢霍总，那我先走了。霍总竟然主动抱女人了。不好意思啊，霍总，那我先走了。明天我会按时入职的。怎么回事？为什么会不由自主想保护这个女人？来，1、2、3，嘿，我们小奈真棒。小奈看起来很喜欢音乐。实在不好意思啊，霍总，您就看在我一大早就来上班的份上，饶了我吧。你也知道现在是大清早，有大清早玩飞盘的吗？这不是我要玩的，是小奈非要玩。你看，小奈去吧。没想到霍总也喜欢玩飞盘。可能老了吧。这怎么回事？刚才是我无意识接触的。霍总，那我继续跟小奈玩啦。难道因为是微微的意念改变了我的习惯？来，小奈，1、2。哎，等等！我命令你，
不许再玩这些飞盘。我不玩这个飞盘，我玩这些飞盘。霍总，没想到你飞盘玩的比狗，不，玩的比小奈还好啊！该死，微微就不能是一条喜欢安静待着的狗吗？霍总，你要是真的喜欢的话，我单独给你买一套，你跟小奈抢，他会不开心的。再说了，你这么大个人了，要是被人知道，实在是……实在是有点上不了台面吧。给我一买套。好的，霍总。对不起啊，霍总，我只是发现音乐小姐来了之后，您和小奈变得比以前更开心了。你哪只眼睛看到我更开心了？我告诉你，今天的事情一个字都不许说。啊，是。霍总，你的飞盘买回来了，霍总。没想到这高薪挣起来还真不容易，陪狗玩真是纯体力活。不过没想到这个霍总居然还跟狗抢飞盘。没想到你摸够了没有？让姐姐缠身子的，你是第一个。完了，喝酒误事，上班没2天，把老板给睡了。出以后还怎么好好打工挣钱啊？怎么会做这样的梦？难道我真的对音乐……喂，大师已经算好日子了，就在下个月，跟殷家的婚事赶紧办啊！我知道了，爷爷。无论如何，我也要把微微救回来。喂，你去一趟殷家，帮我办件事。姐姐，你不对劲。怎么了？我哪不对劲啊？你身上有我主人的味道。你嘀嘀咕咕说什么呢？我们昨晚睡一起啦。没上你的狗嘴，怎么还急眼了？霍总，我不是在说你，我是在说他。不是，我也不是在说他，也不是在说你。姐姐，你该不会提上裤子不认人，不想对我主人负责吧？我还想让他对我负责呢。你看，人家跟什么都没发生似的。霍总已经让司机去接您的未婚妻了，你干嘛还知道？你有未婚妻？怎么？你挑老板还看他是已婚还是未婚？真是个渣男！不对，好像是我先动的嘴。算了。依雪小姐，怎么了？没什么。对不起啊，不好意思，他平时不是这个样子的。这就是霍家娶了一个未婚妻吗？怎么这么眼熟？
好了，你们走吧。霍总已经等好久了。小兰，不要袭击我家！小奈，不好意思啊，他平时不这个样子的。什么嘛，我根本就没有碰到他。你有没有怎么样啊？别碰我！霍总，你没事吧？霍总，霍总，以后都是一家人了，还亲自出来接我呀？应该的。小奈，我们走。小奈好像不太喜欢他吧？带他去别院。好的，霍总。哎，霍总，林小姐，咱们这边请。有没有搞错啊？我才是霍家少夫人。这人声音怎么这么熟悉啊？这丝巾好像也在哪儿见过。我是你们未来的霍夫人，以后你们谁再敢背后嚼舌根，马上给我滚蛋！是。你在干什么？霍总，他们说这个别墅是你给狗买的，那我住在这儿算怎么回事？他们说的没错，这栋别墅是我送给小奈1周年的生日礼物。你是说，你为了一条狗，专门买了一栋别墅？霍总专门为小奈设立了一个基金，他名下不仅有3栋别墅，还有8辆豪车，以及霍氏集团1/1000的股份。霍氏集团市值1000亿，1/1000就是1个亿。小奈呢，很喜欢这里，所以我也希望你住下来。希望你能像对微微一样对她，好吗？当然。乖，你叫小奈是吧？以后姐姐在这陪你玩。我还有工作要聊，你就多陪陪她。再不听话，打死你！音乐这个臭女人为什么会在这儿？还有你这条臭狗，竟然霸占着霍家1个亿，我的聘礼才多少？听说狗狗吃巧克力会死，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想吃吗？来，吃吧。明早的会议安排在了早上10点。吃了这1个亿就都是我的了。中午12点的时候，下午的时候我们……你疯了！你在干什么？疯了！你居然喂他吃巧克力！我没有，巧克力就在桌子上，是他自己吃的。滚开！我警告你，如果他出了任何的事情，我要你双倍奉还。你去通知音乐，还有去查一查他到底是不是微微的主人。是。霍家是，我在你心中还不如条狗吗？帅哥，帅哥，怎么摸我？怎么摸我？没想到小奈还是个颜控啊！这个医生挺不错的嘛，看得出来他很擅长跟宠物打交道。音乐，今天谢谢你了，如果不是你，小奈也不会安然无恙。未婚妻都叫回家了，还在这跟我眉来眼去，傻蛋！霍总，我怎么感觉音乐小姐好像故意在跟你保持距离？这男女有别，那孩子们难免比较矜持。清明哥哥，今天谢谢你啊。应该的。霍总，我怎么感觉音乐小姐是跟你保持距离啊？今天谢谢你啊，介绍一下吧。霍总，我老板，这位是我的发小秦明哥哥，
内蒙古兽医学院的硕士。你好，我在常青藤念博士。你好，崔特助，哎，去给秦医生的母校捐1000万，就当是感谢秦医生。是。太厉害了，秦明哥哥，你只需要略微一出手，就能给母校挣1000万，实在太厉害了。小奈已经没事了，你们要是不放心的话，可以再住院观察观察。要不要一起吃饭？好啊，你帮了我这么多忙，应该是我请你才对。啊，霍总，我要请2个小时的假。不行，为什么？因为小奈现在需要人照顾，而照顾她就是你的工作。我们这里有专业的护工，照顾起来会更周到。你听到了没有？小奈有人照顾。我有说还要住院吗？收拾东西，现在回家。小奈不想走。行了，接受现实吧。月月，你要是干得不开心，就辞了吧。你和微微，我都养得起。啊？我是说，你可以来我这儿，我这工资也挺高的。没事的，秦明哥哥，这个工作我干的还是挺开心的。走吧，小奈。我送送你。好。秦明哥哥，那我先走了。再见。拜拜。秦医生，我想问您一个问题。哦，崔特助，小奈的各项指标都已经正常了，你们……我想问的是微微。微微，小奈，哼，外无狗生大事。我才不要理你呢，小奈。啊，喂，我找到微微了，你说巧不巧？就在刚刚小奈看病的宠物医院。那微微的主人查到没？哦，我现在去问一下。秦医生，我想问一下，微微主人的真实姓名是金。秦医生，刚刚旺财吐了，你快点去看看吧。你跟我来。秦医生，哎，你是不是想问微微的主人是谁啊？啊，是。都在这儿。好。阴血。喂，霍总，是阴血。对，确定了，高主任是阴血。好，我知道了。微微，你的主人要是他该多好。学姐，你不知道刚才有多危险，刚刚真的有人来问微微的主人是谁了。你办得很好，这样我再给你转1万块钱，有什么情况随时通知我。谢谢学姐，保证完成任务。霍家雪，我看你这会儿还怎么拒绝我？霍总，对比了一下，的确是殷小姐本人的笔迹。霍总，您是还在怀疑殷雪小姐？不，我只是觉得音乐才对宠物有强烈的保护欲望。我看明明是您对音乐小姐有保护欲望。音乐人呢？遛狗遛这么久，你没发现啊？啊，我现在去找他们。霍总，
怎么一个人独酌呀？银雪小姐，你是不是弄错了？别院可是在旁边呢。哎呀，霍总，我今天过来是特地向你和小奈道歉的。霍总，你就喝了这杯酒吧，就当是看在微微的面子上。你道歉的目的太明显了吧？怎么，堂堂霍总还怕我向酒里下药不成？你有没有动手脚？你自己心里。你在刚刚的酒里面。霍总，你是个商人，应该知道兵不厌诈。音乐，小奈，别看，别看，别看，音乐少儿不宜啊！不是你想的那个。我懂，把我跟小奈叫回来，完成你们 play 的一环呗。还是你们有钱人混了。小奈，我们走。音乐，音乐。霍总，今天看在微微的面子上，我放你一马。但如果还有下一次，我会让你清楚我们霍家的手段。嘉许，我可是你未婚妻。滚！让你滚！真是个渣男。姐姐，你怎么心不在焉啊？再惹我的头都秃了。哦。小奈，你说霍总这个人看起来这么生人勿近，可背地里怎么这么变态啊？姐姐，你说什么？我家主任不是那样的人，楼下那个狐狸精也才见过我家主任2次而已。2次就这样了？我可能还是保守一点。什么呀？你才是唯一一个跟我家主任睡过觉的女人。你什么意思啊？你说霍总的第一次是给我？我和他真的什么都没发生。叶云，是你不长眼，要来抢我的东西，可就别怪姐姐心狠了。你是说，昨天晚上是音乐让你来接我的？是啊，昨天躺在音乐小姐的肩上，睡得可沉了。霍总，老爷子好像一会儿就到，好像是要和您谈一下和音雪小姐的婚事。啊，哎，去吧。嘉许这坏小子，终于听了一回话。爷爷，我知道你把殷家千金带回来了，干得不错。是。小奈去追，过来！好棒！这姑娘心地善良，还淳朴。现在啊，这种女孩不多了。以后你们谁再敢背后嚼舌根，马上给我滚蛋！
善良、淳朴。啊，没错，最关键的是啊，他有爱心，他跟你一样啊，喜欢小动物，他把他自己那个狗照顾的是特别好。吃了这1个亿就都是我的了。爷爷，他连狗能不能吃巧克力这种常识都不知道，我看他也不太会想照顾。哎，你呀，误会他了。这么着，今天呢，我请这未来的孙媳妇吃饭，你现在就去请她。爷爷，我好，爷爷。哎，还记得我吗，音乐？是您？当然记得您啊！我们在观音寺见过，您还跟我要了我的八字呢，说要给我开财运。爷爷看的怎么样啊？哈哈哈哈哈！大师看了，他呀说你的财运好，姻缘更好。我财运是不错，可是姻缘，霍家雪这种能算姻缘？人家都有未婚妻了，我这顶多也就算个露水情缘吧。哎，爷爷，这姻缘算了，不重要。这小兔崽子肯定又惹人家姑娘不高兴了。哎，怎么不重要啊？哎，这样啊，今天晚上吃饭的时候啊，你跟我的孙子好好聊聊，爷爷肯定给你做主。吃饭？我明白了，爷爷是想安排我跟他孙子相亲，要不吃饭还是算了。爷爷，要不还是算了吧。哎，姑娘就想给老头子我一个面子，这时候也差不多了。啊，你赶紧抓紧时间收拾一下，我让司机啊就在门口等你。好，行吧。那个爷爷，您先进去，我去上个洗手间，马上回来。好，你可别逃跑啊，不然老头子会伤心的。嘉许，这位是？这位是殷家的千金殷雪。您不认识他？爷爷，谢谢爷爷，要不是您点名把我许配给嘉许，我还不知道我和他这么有缘分呢。殷小姐，我们这个事儿中间可能有些误会，其实……学姐，不好意思，爷爷，我还有点急事需要处理一下。这个人怎么感觉在哪里见过？你要死啊你！我不是说了没有什么事情不要过来找我吗？你知道里面坐的人多重要，你想坏我好事吗？有事儿，有大事儿。微微好像要醒了。霍总娶我是因为微微，而不是蝴蝶。如果微微醒了被霍总知道我不是微微的主人，那嫁进霍家里，那有可能是音乐那个贱人。走，带我过去看看。好。不好意思啊，我走错房间了。堂姐，啊，5万块钱而已，不过就是我一条丝巾的钱。怎么这么眼熟？堂姐就是霍总的未婚妻？错了，全错了。什么错了爷？我让你娶的女人根本不是那个什么殷雪。不是殷雪，那是谁？哎，就是那个早上跟小奈在草坪上玩的音乐，她才是爷爷跟你说的你的绝配。她才是爷爷跟你说的你的绝配。原来霍家许就是爷爷的孙子，我才是霍家联姻的人选。那么说，霍家许的未婚妻应该是我。可是我去过殷家，殷家说他们只有一个女儿，就是殷雪。这个事儿啊，也怪我。其实我也是今天才知道，那音乐父母双亡，他的家产就落在他叔叔和婶婶的手里了。那他们自然就认为我说的殷家的千金就是他们女儿了。哎，可怜呐，这个音乐一直寄人篱下，还备受苛待，谁一天好日子没过过呀？爷爷，你放心，只要有我一天在，我就会保护好她。我再也不会让音乐再受半点委屈。但是我不能娶她，因为
我要娶的人是殷雪。嗨，放着音乐这么好的姑娘你不要，非要娶那个侵占人家家产的女人回来，嗨，你是要把我气死啊！殷雪的狗救过我的命，我不能忘恩负义。董事长，刚刚有位小姐托我向您致歉，她说身体不适，不能陪你一起用餐了。她什么时候走的？刚刚在门口站了有一会儿，走的时候是哭着走的。哎，你看看你办的好事儿，把我孙媳妇都气跑了，你给我去哄回来，你哄不好就给我从霍家滚出去！哼！没什么好丢人的，只是那个姓霍的不配罢了。音乐，你清醒一点，为男人哭，倒霉8辈子。我现在就辞职，老娘不伺候了。霍总，我要辞职。喂，音乐，微微好像有点苏醒的迹象。真的吗？好，我马上过来。辞职，还是以短信的方式，干嘛不写信呢？好你个殷雪！音乐，音乐，去宠物医院。音乐！哎，你的车我就用了，我的车送给你。不是，哎，大哥，哎，这，哎，哇，醪子！我操，这喝几个菜呀？喝成这样？堂姐，你怎么在这儿？微微的情况有所好转，这么大的事儿，我当然得亲自过来了。秦明哥，微微有可能醒过来，是真的吗？从各项指标来看，微微的身体已经可以手术了。只要手术成功，微微醒来的几率将大大增加。太好了。但是什么？月月，手术的费用不是普通人能承受的，就算我拿出全部的积蓄，也只能付定金。哎，月月，你先休息一会儿，我去给你接杯水。微微，你放心，就算姐姐砸锅卖铁，贷款借钱，也一定会救你的。不行，得想个办法让微微顺理成章的成为我殷雪的狗。妹妹，你现在已经自身难保了，就算微微醒过来，你也给不了她好的生活。不过，如果你愿意的话，我可以替你养她。真的吗？只要你签了这份转赠协议，不光是手术费，还有后续一切治疗的费用，我都可以出。不过，从今天开始，你再也不能见他，因为我要让他认我当主。姐，你都已经是霍家少夫人了，你想养什么狗没有？为什么一定要微微呢？你都知道了，你在霍家一直躲着我，不就是怕我跟你抢少夫人的位置吗？我已经知道了，霍总应该娶的人是我才对，但是他即便知道婚约对象是我，他还是非你不娶。非我不娶？那是因为霍总要娶的根本就不是婚约对象，而是微微的主人。姐，我求求你，你已经有霍总了，我求你把微微让给我吧。可他的寿命只有10几年，你想让他跟着你一辈子，吃苦还债吗？堂姐说的对，就算是霍家给的工资，全拿来贴补，也凑不够微微的手术费，更何况我还辞职了。
这件事情我不希望有第3个人知道。霍总，你怎么还专程过来找我呀？你在这里干什么？我已经辞职了，去哪里应该不归霍总管吧？倒是霍总，应该好好关心关心自己的未婚妻吧。原来他不高兴的时候会来找秦明，果然他还是依赖秦明胜过依赖我。霍总，下午时医生跟我说狗狗可以手术了，我才不辞而别的。你可一定要替我跟爷爷解释清楚哦。秦医生，微微后续的治疗费用都由我们钱氏集团包了。好的，我去看看微微。谢谢霍总。原来他对堂姐的感情那么深，我才是那个自作多情的小丑。你跟着我干什么？你不去照顾微微？是要好好陪陪。倒是你，辞职的事情我不同意。如果不想被扣钱的话，就跟我回去。小奈还在家里等你。为今之计，想要好好照顾微微，也只能先想办法挣钱了。学姐，霍总是看在我的面子上才救了微微。你觉得他如果知道微微是你的狗，他还会当这个冤大头吗？当务之急是救微微，该怎么说怎么做，你应该知道吧？姐，现在你才是微微的主人，我没什么好说的。音乐，没有那只该死的狗，你可就一文不值。这下我倒要看看你还怎么跟我抢。你真的打算辞职啊？那你是不喜欢这份工作呢，还是单纯的不想再见到我？我很喜欢小南，只是……我知道了。崔特助，霍总，这是跟奈维克合作的相关事宜。你对他们的产品这么熟悉，这个项目就交给你了。交给我？这个项目的奖金有1000万，你如果拿到这笔奖金，可以选择辞职，也可以选择去我们集团的项目部。反正你不管怎么做，都不会再见到我了。你为什么会选我？因为奈维克是全球最大的宠物品牌之一，而你又对宠物如此的了解。如果你没有兴趣的话，我拿走。我可以，就算是为了微微，也要试一试。谢谢霍总，我会把握好这个机会，不会让你失望的。霍总，你把这么重要的项目交给殷小姐，您就不怕她拿不下吗？如果连她都拿不下，咱们公司就没有人可以拿下了。您这么信任殷小姐，干嘛不让她直接入职集团啊？以她的资历，如果不能证明自己的实力的话，很难在人才济济的地方立足。哦，我明白了，您对殷小姐可真是煞费苦心啊！要我说，您干脆把她直接留到身边多好啊，干嘛非得把她往外推啊？我什么都给不了人家，又何必纠缠呢？哦，对了，关于宠物医院那个护士，你去查一查，她跟殷雪究竟是什么关系？是。凭什么医院那个贱人命那么好，那么重要的项目说给他就给他了？霍总是疯了吗？你就消停点吧！啊，医院那臭丫头，除了个会养狗，什么都不会。给他项目又能怎么样？我就不相信他能谈得成。就是啊，你爸认识那么多人，
不就搞垮个音乐，那不是轻轻松松的事吗？不生气了啊，不生气。爸，你可不能让音乐那个贱人得逞啊！我呀，早就想好对策了。哎呀，到时候就这样啊，明白了，那不就成了吗？音乐，你不是喜欢出风头吗？哼，那我这会儿就让你好好出出风头。霍总，今天这些都是你准备的呀？啊，是的。上次对接项目的时候，那位科的负责人说想要办一场宠物临摹的画像公益会，所以我就找了人员和场地，他们还答应了我，在活动结束后1个小时给我时间陈述方案。那位科的所有产品我都已经倒背如流了，我相信不到1个小时我就能拿下合作。我果然没有看错人，你做得很棒。霍总，活动马上开始了，我就先进去了。啊，好。月姐不好了，咱们约好的宠物画师突然来不了了。你说什么？你现在去联系其他画师，我赶紧把时间往后拖一拖。来不及了，咱们本地所有的宠物画师档期全部都被约出去了，唯一一个能联系到的还在临市，过来要3个小时。怎么会这样？你现在就去查一查是谁搞的事。是。对不起，霍总。你不要着急，这不怪你。你现在呢，就去向品牌方承认错误，然后你告诉他，今天全场的消费由霍氏集团买单。然后我承诺，在3天之内给他们举办一场更高级的晚宴。关于合作，我们愿意再让利5%。不行啊，霍总，这5%是1000万。区1000万，我霍家雪既然让得出去，就一定能赚得回来。放心。实在抱歉，林总，由于我们的工作失误，今天宠物画师没有办法来到现场，但我们有一位可以胜任这份工作的员工。贵公司还有这样的人才？就是您面前的这位音乐小姐。姐，你在说什么呢？我根本不会。让我们一起掌声欢迎音乐小姐上台。那就有劳殷小姐了。各位来宾，由于大家的热情，我们决定今天活动临时升级。今天到现场的来宾呢，我们会邀请专业的宠物画师亲自登门为宠物作画，这样呢，画出来的画也会更加的真实灵动。那我们不是白来了？放心，不会让大家白来的。我相信每一位主人在饲养宠物的过程当中，都会有对宠物不了解或者是有疑问的地方。今天我就来帮大家解决这些问题。你怎么解决啊？很简单，您说出您的问题，我来跟宠物沟通。真的假的？你能跟宠物沟通？有这么玄吗？你该不会说你听得懂狗说话吧？不信的话，不妨可以试试。试试就试试，我家的狗连医院都治不好。你说你既然能治好它，今天我要看看怎么治。但是我家狗今天不在现场，视频通话可以吧？当然可以。稍等一下啊。哎，来你看，啊，我家这个大黑啊，他最近突然绝食，这为什么他都不吃？去医院呢，检查不出问题来。你不是能听懂狗说话吗？你帮我问问他，到底怎么了？这个音乐还真是臭不要脸，能跟宠物说话这种谎话也撒得出。天天被这么凶的一只狗盯着，谁还敢吃饭呀？
你们家大黑呢，害怕这个狗粮的袋子上印着的狗狗，所以不妨把它换成单维克狗粮试试。真是荒谬，这么狗血的借口，音乐也能想得出来。神了，真是神了！嘿，没想到你真的跟宠物沟通啊！谢谢你，殷小姐，你可帮了我大忙了。你们公司的音乐啊，还真有两把刷子。这个贱人真是走了狗屎运，我就不相信你次次能蒙对，只要你错一次，就是彻头彻尾的骗子。还有谁想试试啊？我来。我们家猫平时很乖，但是每次在我们吃香肠的时候，它就会冲过来打断我们的香肠。我想知道这是为什么。你们家的猫之前是不是走丢过，而且还食物中毒了？对啊，没错。它上次就是误食了一根烤肠，所以它把你们的烤肠打掉，就是以为烤肠有毒，是在保护你们。哦，原来是这样。你们家的小黑暗恋隔壁邻居家的花花，你们家猫猫不喜欢别人画它肚子，你们家狗呢最喜欢的玩具是那只粉色的猴子。一会儿你上去，无论他说什么，你都说他说错了，只要能让他下不来台，酬金翻倍。瞧好了。我的问题很简单，请你说出我的狗叫什么名字。这个人一看就是来找茬的，这个时候恐怕我回答什么他都会否定。奇怪，这只狗狗的心声我怎么听不到？不好意思啊，我没问出来。是没问出来呀，还是原本就不知道？那最简单的名字都问不出来，依我看，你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子。骗子？我看着不像啊。对啊，他刚说我家猫说的那么准，怎么可能是骗子？一看就知道他在今天之前对你们这些人进行了背调，利用你们对宠物的感情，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组织了这么大一场骗局，欺骗了大家的感情。像他这种骗子，就该让他滚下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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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滚呐！滚下去！滚！滚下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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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看最无耻的人应该是你吧。沟通感情需要建立在真实的基础之上，而你用一个 AI 合成、弄虚作假的视频想造谣会场，我看真正的骗子应该是你吧。原来是 AI 合成的视频，怪不得我什么声音都听不到。你胡说，我这才不是 AI 合成的呢。诸位可能不知道，我霍氏集团旗下的科技公司已经是行业的头部了，3分钟之内，科技部门就会赶到现场取证。如果证实了你用弄虚作假的视频来扰乱会场，毁坏我公司的名誉，到时候跟你打官司的将是我霍家旭本人。没事吧？精彩啊，霍总！贵公司真是藏龙卧虎啊！像殷小姐这样的人才，我想你应该也舍不得割爱吧？那就祝我们合作愉快。合作愉快。殷小姐，未来如果说有打算换工作的话，可以随时联系我。我代表整个宠物行业，欢迎殷小姐的加入。谢谢。姐姐，姐姐，你是说你不走了吧？不走了。姐姐舍不得你啊！我看你不是舍不得我，你是舍不得霍总吧？好你个小人，居然敢调侃你姐，看我收拾你！
霍总，那个冲上台为难音乐小姐的黑衣人和当天违约的宠物画师都已经供认不讳了。果然如你所料，会场搞事的幕后黑手正是殷家父女。殷国华一家侵占音乐家家产已久，是时候该吐出来了。是，我现在就吩咐下去，断了和殷家的一切生意往来。怎么，还有事吗？霍总，对不起，你骂我吧，这些都是我的错。你要说什么？我要去查那宠物医院的护士，发现她和殷雪之间有大量的金钱往来，后来承认她受了殷雪的指使，造了假登记表。霍总，对不起，你骂我吧，这些都是我的错。你要说什么？我要去查那宠物医院的护士，发现她和殷雪之间有大量的金钱往来，后来承认她受了殷雪的指使，造了假登记表，所以无为的真正主人可能是音乐小姐。你说什么？霍总，您先别生气。你看，这是我在殷雪的房间找到的协议，这可能就是音乐小姐一直不敢澄清的原因。这件事情，我不希望有第三个人知道。霍总，都怪我，明明微微给了我这么多提示，我却还自以为是的伤害她。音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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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一次我不会再错过你了。检查结果出来了，没什么大事。那就好。我说你们现在小年轻，心也太大了，怀孕了，孕妇怎么能剧烈运动呢？等你们出去后，切记安心养胎。怀孕了？看来你还不知道，已经怀孕5周了。等孕妇醒来后，你们夫妻俩好好商量商量吧。你孩子的父亲是不是你？是我。我警告你，如果你敢对不起他跟孩子，别怪我对你不客气。我也不介意履行当孩子爸爸的责任。放心，我是不会给你代替的机会。孩子，是他的吧？月月，我对你的心意你是最清楚的，只要孩子是你的，我都愿意当孩子父亲。谢谢你，清明哥。孩子的事不用你操心，以后的路我会自己走。秦明，我知道你喜欢我妹妹，跟我合作，我有办法让她跟你在一起。你想让我怎么跟你合作？你可别怪我狠心，你是这个世界上他最在乎的，只有毁了你，才能毁了他。奶奶，来。姐，收手吧。秦明，你以为背刺我你很高尚吗？你永远都是
是音乐的一条天狗。就算没有霍家许，也永远上不了位。你凭什么觉得一个医生会帮你残害一条生命？我对月月是喜欢，但不是变态的占有。是吗？我们都是一种人。我为了霍家许，骗人说那条死狗是我的；你为了音乐，骗人说他肚子里的野种是你的。这么说，孩子的父亲不是秦明？我们都是阴沟里的老鼠，见不得光。来人，把他给我带走。放开我！秦明哥，我告诉你，这一拳是还给你的。你要是对他们母子不好，我饶不了你。谢谢。月月，你说过，你对他的爱拿得出手，我对你的爱也拿得出手。刚才殷雪说，她为了你说微微是她的，是什么意思啊？我知道这听起来很扯，但是微微告诉我，只有跟她的主人结婚，她才能醒过来。那天发生车祸，是微微救了我，所以我为了报恩才跟叶雪结婚。但现在我知道了，你才是微微的主人。原来是这样。对不起，我知道我做了很多事情不能弥补，但我还是希望你能给我一次机会，所以嫁给我吧。即使你不是微微的主人，即使你不是爷爷选中的人，只是因为我爱你，我从一开始到现在都只爱你。为什么？是我哪里做的不好吗？因为你本来就是孩子的父亲。什么5个礼拜的那个晚上，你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这么说，那不是梦，那些都是真的。傻子，当然是真的。姐姐，快让他看视频。视频？什么视频啊？那天晚上的视频就在他手机里。啊，好啊，霍家雪，没想到你居然是这种人，一边装傻还一边拍视频。拍什么视频啊？我的手机里哪有什么视？录到了什么？我看看。没有。我看看。哎，给我看看，给我。哎。姐姐，微微，